中国共产党的军警于2025年5月29日血洗了中国妙善寺地生大师座下全国各地的修行道场，他们凶残地抓捕和殴打出家人，并强行没收所有人的手机，导致这些凶残的镜头无法公诸于世。那些出家人都是50-60岁至80岁的老比丘与比丘尼。共产党的军警毫无人性地对这些出家人连打带拖，导致他们全身伤痕累累，血迹斑斑，还被严厉的审问。甚至有经营20多年、价值几亿的珠宝店也被洗劫一空。一位逃回台湾的居士说，审问时必须按照警察教的去回答警察提的问题，否则会被打被骂。警察教我必须说地生和尚是骗子，说自己是上当受骗，一步一步被欺骗才供养的。我说是自愿供养的，就立即招来一顿打骂。警察还问我，是不是地生和尚说供养越多就功德越大？我说这是所有佛门寺院都说的。我说地生和尚在全球公开直播里有对弟子说，用修行供养师父是最无上的供养，便立即又招来警察的怒骂殴打。警察还问我，是不是有人介绍你跟地生和尚学佛的？我说不是，网络上各个佛门视频很多，我是看了开示视频才跟着学佛的，就又招来打骂。现今中国佛教协会已经沦为中国共产党政权挖钱及控制大众精神的工具了。中国共产党认可佛教协会的和尚吃喝嫖赌抽，并将之视为正道。现在地生大师出来剖析现状，并告知寺庙出家人及弟子该如何持戒修行，反倒被污蔑为邪道。中国共产党误导大众，颠倒是非，我们必须站出来营救地生大师座下修行的被迫害者，不能任由邪恶中国共产党继续迫害善良生灵，打倒土匪中国共产党，立刻释放出家人及居士。是不是得跟你说一下哈？这50年呢，这个灾难你们都会看到很多很多的，也不要惊，不要怖啊，听到没？就像这个地震啊，会天天震，跟你说会天天有，听到没？啊？是。这个重大灾难都会很多很多的，这些灾难就是说人能够接受、人能够知道的灾难啊。听明白了？听明白了。随处都会出现，随处都会看见。那么今天部长刚才说，道义部长他们那个台湾不是这个地震了吗？有啊？是。他就请师傅去，他就保证不地震不行吗？50年不地震没事儿，他好了，他就不请，他不相信嘛，对吧？啊？是。还有这么种牛人，能让他不地震，是吧？这50年啊，种种灾难都会有，因为呢，鬼神也不干了，那是这样的吧？啊？8081的大灾难来了，真的就没有这个世界了啊！那小灾难剩下的就跟乱了营似的，小偷小摸，天天抢，天天弄，是吧？这50年你们看吧，你们估计都能看到。我跟你说啊，会有天火啊。什么叫天火？你们现在还不知道什么叫天火？你听说过3昧真火吧？啊？听过，师傅讲过。那会有种种啊，你根本就想不到一些灾难，鬼神给的灾难你也想不到。还有一种灾难呢，就会出现人类呢就不知道方向了。你出门看不着路，一看路就不知道往哪走了，你听懂没？啊？听懂。这是什么灾难？我也不知道啊。就是这个，现在这些小的灾难也会遍布世界，因为师傅被他们弄成这样，师傅什么也不管啊，也不再去管这东西，就跟家里到处闹耗子，
可是猫不叫唤了，不去吃耗子了，这个事儿，你觉得会怎么样啊？不知道。啊？就乱了，就耗子就成灾了。是啊，哎，他把师傅弄这样，你说那些鬼神还不弄他们是吧？啊？对。已经没有机会了，就这些事儿会天天有。你不要觉得光台湾有，你觉得台湾不应该啊？你就看这些就行了，你觉得台湾应不应该？啊？应该。一样，他们跟共产党只是那么两伙人掐架，这与佛法没有关系，他不信佛，对吧？是不是这么道理？是。与我没关系的，与我没关系哈啊。还有啊，你们不管遇什么样的灾难，那你只要念师傅，师傅一定会帮你们，100%会帮啊。好，是。你说今天花莲地震什么样？光听地震了，什么样啊？道一啊？师傅，您刚刚要主电话的时候地震一下，但要打电话来就没有，震一下而已。震一下。是在高雄都感受到在花莲的地震了。那花莲地震也不能小了啊，5、6级是定有的，是吧？没有看，应该也有5、6级。没事。我先跟你说，那最小心的是什么呢？最应该小心的是毒灾，毒灾你们是看不见的，不是病毒。就有人什么毒？就是什么毒都会有。你出海吧，海上忽然来一种东西，这人不知道怎么地就中毒死了，就会有毒灾啊。那怎么他没法防。他防不了，是，最应该防是这种，防这种，没事啊，就是多念念佛，多修行啊。毒灾来了你没法防，你怎么防也看不见这玩意儿，是吧？啊？病毒哪是有生物的，有些毒是无机的，你根本就没法处理。风灾、水灾、火灾，这都是人眼能看见的啊。你台湾呢，还会有其他的意识性灾难，就比如说鬼神呢，都会出毛病。大陆更，你能看大陆出什么毛病啊？好，师傅跟你说一说哈，这49年，足够你们认识世界灾难的，足够，你放心，什么灾难都有啊。因为乱了嘛，是吧？老鼠不管猫不管老鼠了，什么老鼠都出来造业，对吧？对。好了哈，这样子吧哈。师傅，师傅，那个花莲他们台湾不地震嘛？我从YouTube上看，6月7号的时候，大连发了洪水，整个车这个大轿车都淹在水里，然后长沙还有那个刮台风啊。立马这就是现世报，他们的这个死报，因为乱了，什么鬼神都会来找毛病，因为师傅不管事儿了嘛，听懂了吗？啊？听懂。逃不掉，就是说大陆的这些灾难，比台湾一点少不了啊，听见了？我跟你说，你等着看。大陆会出现山崩地裂的，就是说山崩地裂的现象，听懂没？没法防，这个防不胜防。你车跑，山哗它倒了，你知道吗？山能倒，你知道吗？啊？山倒了怎么办？啊？那就是大的地震，那山倒了。那不一定，不地震山也能倒，你听懂没？
你以为光地震的山就倒，不地震山就不能就倒了呀，叫山崩啊。会出现这种状况。哎呀，这个什么样的玩意儿都会有。你不要以为说地光会喷火，地还会喷水呢，听懂了吧？你们能不能听懂？地还会喷水？啊？不可以。地啊？水是吧？地能喷水。就是给一喷水的话，整个城就淹了，你就出现这种状况。阿弥陀佛。说。请问师傅，那如果像这样的话，那我们该怎么办呢？这个都死路了，我们还能做什么呢？那你没有死路，你跟着师傅看着玩呗。看着玩了。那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准备什么工作？就是说，我们在这个灾难里面，我们台湾的弟子应该要做什么事情？就是紧急什么？你最好做的事情就是，我给你念佛吧，我给你点道。你帮我，他们不信嘛，你治不了他，听懂了？你能帮上他吗？帮他们。帮他们啊！那我们应该做什么工作嘛？如果在这样灾难里，我们还能做什么？哎呀，给他们祈祷祈祷吧，希望他们能够皈依佛门啊，听懂没？听懂了。你别帮也没用啊，他死了你能帮他啥？对吧？他受伤了。那大夫给他缝吧，他遭了罪，你能帮上他？能帮上啥？是不是啊？不能帮。你顶多帮忙去给他抬灵呗，抬死尸呗，你听得懂吗？听得懂。你就帮呗，没事，你看我也没招啊。说这人往外拖死人呗，往外拖呗，这有啥？是吧？是。没办法。没办法，这就到这个点了。他们都不信师傅，我告诉你，师傅也老了，我也不想去。他们谁请我不去？他们能让你们在那儿，弘法利生就很好。什么叫弘法利生呢？这就叫弘法利生啊！听明白了啊？好，还有什么？我是那个如何看到尸体不感到害怕？如何看到尸体不感到害怕？你看到我感到害怕吗？看到尸体死掉的。看到尸体，我寻思看到师傅呢，哎呀，我吓跳。不，是看到尸体不感到害怕。我很怕那些东西。那你别看，别看。对，别看。当然了。你看他干什么？闭着眼啊！你把尸体包起来了，你也别看呗，咱们不这样嘛，对吧？咱给他烧香啊，烧个纸呀，祝你一路走好，这行吧？好，了解。哎呀，到看见你别看，闭着眼啊！好，不看。好，你们还有别的吗？没有了。没有了，好好修行哈。师傅再跟你说一遍，就这世间的这些就是乱了世以后，这叫乱神。鬼神道一乱，种种灾难来了以后，我跟你说，这些也足够你们去惊诧的你们吓得整天睁着眼净毛病听懂了吗？听懂了。咱们不能给这个娑婆世界稳定了，因为他们把师傅赶走了嘛，没办法处理他们了，听懂没听懂了。帮不上了大灾难你来了以后不用看了，下面没有了好，这样的吧好，阿弥陀佛。好，阿弥陀佛，顶礼师父，感恩师父。洪水、冰雹、大风等，暴财刚开始不算严重，
中国将迎来巫佛杀佛重报。